家好，你看我们的砖砌好了，现在我们就打算把这里给它降矮，因为这个砖砌上去的话，这边刚刚好，这边又矮了，所以我们只有是想一个办法，那就是把上面那个给它降矮一点，然后到时候这个整体一样平整。那么打这个的话，肯定是需要电锤的，我们的电锤被老何拿去修他的婚房去了，所以我们就暂时先借叉叉他们的用。走，我们先去借工具来。我们去看一看叉叉他们改造的如何了。其实叉叉他们最近的进度也挺大的，在这里都能听到他们在上面噼里啪啦的声音，不知道今天在干嘛。如果他们的电锤在使用的话，我们就只有是等明天，等他们使用完了之后，我们再借来用。如果没有用的话，我们就立马可以拿下来用了。叉叉，吃饭没了爸？没有，在吃了。哦，又做了去。我们在上面家。上面家。你在门口哭了？人家工资嘛，这么多。没事啊，我有时间来在这里整开门啊。奶奶家这个门，摇摇欲坠，爷爷上街了还没有回来。我看一下，我们来给奶奶他们做一个正规的门吧。这个门还是不太实用。你看他们这个老房子，感觉快要塌了。迟早的事儿，要是下几场大雨或者下大雪，应该就会塌下来。上面的那些房顶全部没有了。对。叉叉他们这里的这个竹林，就几棵竹子。它会慢慢的长嘛，以前竹子也挺多的。主要是现在竹笋都很少了，要是在不断的发新芽长竹笋的话，它会越发越多。他们这个楼梯做好了，栏杆还没有做，到时候做出来还是挺漂亮的。这里做一个门，然后上面再一排爬藤的花，太有感觉了。叉叉。叉叉，你们的电锤在使用没有？我们打算把我们的宝坎那里降矮一点，砌砖的话太高了，所以用上电锤。我们的电锤被老何拿到下面修婚房去了，暂时先用你们的。可以呀，等一下，马上就拿出来。你们电锤最近没有用吗？没有。哦，没有用，那我们就拿去用2天。我们要用2个钻头。是吧？我们要用金的吧，金的平的都可以。把金的一起给我。金的一起拿来吧，我们到时候要用的话自己换上。对，因为这个尖的、平的，它锤石头都功力都不一样。主要是我们那个它的石头也很大，还有我们修路的时候弄了一些水泥浆在上面。那个屋檐吗？对。哦。这个尖的有点弯曲，打洞的时候有点摇摆，要注意一点。没事。好，谢谢。拿去用嘛，没事。好的。最近都不用。好，我们用完了给你们拿上来。行。哎。老何说他房子快塌了，我们去看一下吧。塌了吗？他那天上来了我们去看他婚房的时候，他说那边房子塌的有一些地方了，应该没塌吧？从这里看不出来的。我们去帮他们看一看吧。我感觉应该是没有什么事的，因为它上面房顶都没有了，都没有重量，下面就几根柱子。要坏的话，应该就是坏那些木头掉下来。老何最近在改造婚房，他说先拿自己的婚房练手，到时候来就可以直接改造这个房子了。他这个房子可千万不要塌。其实他们动手能力还是挺强的啊。对。什么都自己做。其实就这个位置，它容易塌下来，但如果不动的话，应该没事。他看到哪里塌了？我也不知道。应该是这里吧，大门口的这个位置。这里最容易塌，你看这个。内心没事，只要这个房子不一起塌就行了。它如果塌几根柱子下来或几根木棍下来都是没事的，它只要这个房子整体的框架在就没事。
反正它都要改造。哇，这确实要塌了，你看。那个只是粉刷的墙壁，以前用那个泥粉刷的，所以说不牢靠。这里才是真的要塌了，你看，已经侵袭了。老何可忙了，结个婚又要操心上面，还要担心上面。大家看老何他们这个房子，真的是结个婚都不安稳呀，每天得操心婚房的改造，还得操心这个上面的房子会不会倒塌。主要是这种比较心累，他既操心下面，又担心上面。主要是他现在什么都得自己来操心，他爸妈也做不了那么多事情，都需要自己一步一步的去完成。而且他们那个房子最近改造的话也是比较累，每天不仅要改造房子，还得想一下结婚当天需要哪些礼节，就怕一步做不到位的话，就给新娘他们那边的亲戚留下不好的印象。还好老何下去了，我们没有下去。我们在这上面，他随时都在打电话跟我们说：“你们快去看看我的房子怎么样了。”来年春天的时候，我们的房子和他们的房子都会同时动工，到时候，大家的房子都会慢慢的给它完善。估计我们村里面就有3栋，还有我们租的房子4栋不一样的房子了。对，好，把定水拿着下去了，走啦。吃饭了再走。你们都还没有做，我们也要开始去做饭了。哇，你看最近的天气都好美呀。这个要从哪里打着走啊？要把里面留一个台阶啊，到时候。我觉得比较难打，你看这里，这个位置从这里开始一直到这里，这块石头这么大，而且又长，也不知道它下面有多厚。如果太厚的话，肯定是打不了的。这个好解决啊，我直接把它翘起来就行了，不用打。翘起来放在这里面也太浪费了吧？不放在里面，我要放在外面做楼梯的。做台阶哦。对，做台阶，它这个应该是挺进去的。然后这些水泥其实好打，这些水泥的话直接放在这个里面用来填方，就不用再去其他地方铲泥巴来了，这样轻松很多。对，一开始我们还在焦虑这个泥从哪里铲的呀，因为那天铲了那么多都不够停，所以说我们灵机一动，把这个整体降矮，像这样就解决这个泥土的问题，还能解决这个台阶的问题。现在如果说我们就以这个为基础的话，就太高了，因为一下雨那个水就会倒灌到屋里面去，就像我们那个给叶海明看电视的一个房间一样。你看这里基本上已经平了啊，对，所以说我们把它降矮一点，让它有个小台阶就好一些。这个位置我们特意留了一个入口，小型那个位置就开始降矮，一直这样子上去，像给它形成一个小的坡面，到时候下雨的话，它的水就可以沿着这里流到下面去。所以说很多朋友都在问我们这个排水的问题怎么解决，现在就是这么一个解决方案。大家觉得